什么时候这么有趣？哦，怎么了？确定不是黑眼圈还有愁眉不展的表情出卖了你吗？看了一晚上，看出什么门道了吗？我经常看星空，在天空里那些星群是判断方位和时间的方式。其实星座背后的神话故事也很有意思。星座占卜，我对那一套不感兴趣。这个怎么看啊？7月29？哦，为什么这么说？还有呢？大部分不准确。每个人都向往自由，但绝对的自由是不存在的。就像我有时候飞在天空里，无边无际，看不到尽头。当头顶的星空告诉我方向，脚下的城市河山提醒我边界的时候，我才会心安。风和牵挂是相伴的。我很固执，一旦认定一个人，就不会轻易放手。